长问一下，为什么不能承诺市民会做好做满呢？如果连任的话，你会有可能成为落跑市长吗？应该是不会的。我听吼，咱台湾的政治人物都拢安尼，每个都做好做满，那讲到最后拢无影无一家，你知道？我跟你讲哦，我最喜欢讲什么，你知道？4年前的现在，你知道我还在哪里？所以有时候人活在世界上哦，做好今天该做的事，想太多了。真的，我应该推荐你去看那个周星驰的那部电影武状元苏乞儿，那真的。所以我现在态度是这样，你议员讲的吼。我听一听有道理的，你去问那些议员，我通通都帮他做啊。我有时候嘴巴骂一骂，念一念，我从来没有说，哪一个议员全部把他轰杀掉，不会啊。听说以前的市长就是这样干的。我看那个议员很没有，没事，我还没讲完，喉咙卡痰。哎，那个最后一题是最后一题，我都还没讲完呢。好，你要讲完吗？他讲完。以前同中院就这样被轰杀的。好，来那个周凯最后一题。想请教市长，那个您的幕僚学姐现在在网络上面的声量非常的高，甚至还快要超过您了，会不会觉得风头好像有点被幕僚给抢走的感觉？不会啊，那很漂亮啊。所以是市长的菜。不，人家说那个一日市长幕僚，他贡献了超过500万的点阅率啊。那您知道她有男朋友吗？听说不在国内啊。好，到这里好不好？这其他是个人隐私部分。来，我们今天联访到这边 ，OK， 我们活动要开始了。活动要开始了。对，来不及了。好。